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Judy， 欢迎大家再度收看589操盘笔记，让操盘人带你走向财务自由的目标。今天呢是介绍进阶班的龙行8步，我相信看过初级班跟中级班的投资朋友大概已经对于龙行8步如何选股这个地方有初步的了解。那我们今天要讲的部分的进阶班有什么不同呢？跟过去以往一样，就是我们在初级班跟中级班所强调的，就是说，你如果是成功上涨 N 回档要守住1/2，可是万事万物都会变，如果它跌破1/2该怎么办呢？看一下 Judy 为大家准备的图片的部分。好。那我们在这个地方呢，我们已经到了进阶班的龙行8步。那我们看一下，就是说在龙行8步这个地方呢，我们要告诉大家，首先我们先复习一下，就是说我们在初级班所教大家的时候，就告诉说，这是一个 N 型的起涨原点，这是一个结束点，所以会有 A、B、C、D 4个点。那它要成为成功上涨 N， 必须符合第一个。我们先算出它的基本波，而且回档要守住1/2，然后把它的45度斜率算出来，然后再把它45度的突破点算出来。当股价回档以后往上冲，如果以长红棒这个地方带量突破这个45度的突破点，这个地方就是正式突破。接下去它的目标价就到2-1。所以在初级班我们强调就是说，你先看一个 A、B 段，找到的时候回档1/2，你就可以去介入，然后去赚 CD 段这一段的涨幅。这是初级班介绍给大家的部分。OK， 那我们看一下，在中级班我们跟各位介绍什么呢？因为初级班是一个小 N， 那中级班的部分呢，它又加上了所谓的侧幅 N， 所以中级班在介绍的是整个上涨的初始 N 型。那它的原理跟过去初级班讲的一样，就是第一个我们先算出基本波，第二个我们回档要守住1/2，第三个我们把斜率算出来，那第四个就是突破这个45度突破点的时候的话，后面会有一个再接一个 N 型。那成功上涨 N 跟正常 N 不同的地方是说，它上涨的时间比较多，下跌的时间比较短，所以它这个整个 N 型你看起来会比较复杂一点。也就是说，成功上涨 N 它在3高跟4高的部分分别要一个 N 型表达，所以你画成图形看起来的话，你会看出来好像有1、2、3、4、5、6，那可是实际上就是它的 CD 段这个地方，它是一个延伸波的概念。OK， 所以有了这个清楚的概念，所以我们在中级班的时候有介绍过，说股王系列就是走这样的走势。好，接下来我们今天要介绍就是说，过去不管初级班或中级班，我们强调都是回档守住1/2，但是大家也知道万事万物都会变。如果现在突然有一个战争或有一个疫情，那或者是政府的做一个升息的动作的时候，那整个市场资金做挪移的时候，就可能会把速度做一个转变。所以我们今天进阶班最主要的课程在跟您讲速度的转变。那第一点讲的话是一个小 N 型的部分，第二个是小 N 加2个，就是 N 加 N。所以它的重点很简单，就是说在起涨 N 型的时候，它们都是皆为成功上涨 N， 但是在拉回的时候，他们没有守了成功上涨 N 的规矩，它跌破了1/2。那当你发现你的标的原来是成功 N 跌破1/2的时候，我们就要视它为一个警讯，不管它的 N 型是一个小 N 还是 N 加 N 这个地方，我们都要特别注意，因为注意以后，我们这时候就要警觉性了。那如果你刚开始是成功 N 跌破1/2的话，你在侧幅 N 的部分3高跟4高，你还是以上涨一个 N 型做规划，但是因为它已经跌破1/2的，所以它的3高跟4高的股价可能就相对可能走一个正 N 倒 N 型啊，或走的一个失败 N 的这种情况就会比较多一点。那如果说最后它的股价整个初始 N 型完成的时候没有跌破1/2的话，没有突破1/2的话，那它整个 N 型的原先规划就会从成功上涨 N 转为正常 N。不管 N 型一个小 N 或是 N 加 N 这个地方都是一样的道理。好，那讲完这部分的时候，你会说可以讲的比较详细一点呢？这就是一个成功上涨 N 转正常 N 的图解。它的图解就是说，在每一个节点，包括了1高、2高跟3高的时候，它的回档都必须有2种情况，一种是回档守住1/2，再继续往上攻。那第二个是回档跌破1/2。那之前我们已经介绍过，如果说回档守1/2，在攻击的时候有2种可能，第一种它呈45度的上攻就像这样子；第二种就是说它可能因为一些因素导致市场的资金退潮，它可能是失败 N，
或是所谓的关键位置倒 N 型。那回档跌破1/2呢，之前也讲过了，它有可能就是说用盘涨或盘整的方式上去，那最坏的情形就是 N 上 N 下，所以每一个节点都会有这样的现象。那讲完这个图解以外，大家一定会想说，你讲一个实例给我听听看，让我知道说怎么样叫做成功上涨 N 转成正常 N。OK， 那我们就举一个图例。那这个图例的话是6505哈。那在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看到，你看它的起涨 N 型是一个非常漂亮的成功上涨 N。OK， 接下去它回档，可是当它的 CD 段在冲的过程之中呢，它并没有就是说到达成功上涨 N 的标准，所以在它回档的部分呢，它这时候我们就要开始有警觉心的。当我们有警觉心的时候，我们会发现它回档虽然守了1/2，可是它在继续往上走的时候，它走了一个关键位置的倒 N 型，然后这个倒 N 型的3D 回档又跌破1/2，这时候我们心里已经有谱了，这只个股可能已经要从成功上涨 N 转成正常上涨 N， 所以当它在冲出去的过程之中，我们就要先把目标价跟时间算好。那这个地方才不会做错。那很多人看不出来这个地方是一个关键位置的倒 N 型，所以在这个地方的时候，他会以为这个地方是主升段，然后接下去还有一个 CD 段，结果发现最后没有，整个都跌下来了。所以说我们在做成功上涨 N 的时候，我们要特别注意速度的转变。当它速度转变的时候，其实整个节奏就变慢了。那即使它后面在45度时间到的时候，我们还是要做一个卖出的动作。好啦，那既然有成功上涨 N 转成正常 N， 那你就会问我一个问题，会不会有败部复活？也就是说正常上涨 N 转为成功上涨 N？ 答案当然都是肯定的啊。那跟前面一样，就是说我第一个举例的是一个小 N 型，那第二个举例的是一个 N 加 N， 也就是小 N 型扩大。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就知道，就是说起涨 N 它是一个正常 N， 它拉回如果守住了1/2，那它的3高跟4高呢，它还是以一个 N 型做表达，也就是1、2、3、4，并不会像原来成功上涨 N 那样规划，可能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。所以在这个地方呢，我们就要了解，就是说在这个地方正常 N 转成成功上涨 N， 它的3高跟4高还是以一个 N 型来做表达。那重点在于它的股价要涨过双杠1，那这时候整个 N 型就由原来规划的正常上涨 N 转为成功上涨 N。那同样在 N 加 N 这个地方也是一样的道理，我就不赘述了。好啦，大家一定要问我说讲一个实例。好，我们讲一个实例给大家听。好，这个就是正常上涨 N 的先讲图解，等一下再讲实例哈。一样的道理，就是说我从一个原点涨上来，先涨了一个初始 N， 回档这个地方有2种情况，一种是守住了1/2，那正常上涨 N 就可以转成成功 N。如果跌破1/2的话，那它后面可能是盘涨或盘整，那比较不幸的话就是 N 上跟 N 下。好啦，真的要来看实例了。在实例的部分呢，你看我们这个就是一个正常上涨 N 转成正常上涨 N 转成功 N 的实例。大家有没有看到，它在刚开始的时候，整个这个地方的股价是粘成一团，那回档要跌破1/2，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已经很清楚的看到，就是说这边是一个正常 N 跌破1/2。好了，它从这个3高到4高这个地方已经呈现45度的往上攻，不过因为它这个地方跌破1/2，所以我们这个整个 N 型。好，整个这个比较大的 N 型还是正常上涨 N， 那它的转折在于说，它整个正常上涨 N 完成以后，它的回档是不是我们连算都不用算，用目测就可以知道它成功守住1/2了，所以它这个正常 N 就转为成功上涨 N。那它一样，就是说，它就直接它的时间就是可以用这样的时间、这样的价位，然后去估算。那大家都会发现，就是说，一旦变成成功上涨 N， 它一定会突破双杠1，一直往上涨。那后面我们要怎么算呢？这部分我们就留到下一堂课的部分，也就是专业班的部分，跟大家讲说，当你成为一个成功上涨 N， 目标价突破双杠1以后，怎么变成双杠2，一直到双杠18。OK， 到了节目尾声的时候呢，在这里还是要跟大家提醒，如果说你对今天的课程有兴趣的话，欢迎你到部落格。我们部落格这个地方会有详细的计算公式以及文字，也有唐大师的理论篇给大家做参考。最后要提醒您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
分享，并且开启你的小铃铛哦。OK，那我们下个礼拜再见，拜拜。